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又回来啦。那今天这支视频呢，是来向大家介绍我的两套房子的室内设计。那第一套房子呢，是在绿洲泉的一栋三层楼的小别墅。那第二套呢，是在城市篇的一套顶楼的 apartment。那你现在所看到的呢，就是在绿洲泉的那一栋小别墅。那这栋小别墅的外观呢，就比较的雅致吧，这就是全外景的一个全貌，你们可以就这么看一下。我们先从底楼开始介绍起，底楼的外景呢，是供他们休闲娱乐的一个场所。这里有沙发，然后猫砂、猫食，这只猫猫在睡觉，我就不打扰它了。然后这里还有一块种田的小区域，还有两个吊椅，还有一些运动器械，像是举重的哑铃啊、单杠、游泳池，还有跑步机，还有那个沙袋。这些绿植放在这里也特别的重要，就是没有绿植的话，就看上去没有那么的好看。尤其在那个沙漠泉的那个地带，绿植看上去就特别的生机勃勃的那种感觉。那游泳池呢，我不喜欢传统的蓝色，所以我就把它换成了红色。这些运动器材的帽子真的做得特别的好，特别的逼真呢。我给你们看小人打拳的样子吧。虽然他的衣服好像不太适合打拳，我可以帮他换件衣服吗？你看他打拳的动作，还有神态，超逼真的，真的超爱。我觉得我还会再从这个作者上面再下一点这种他做的一些模组。他为什么感觉到 sad 啊？我等会让他去游个泳，然后去做饭吧。因为我做的模拟小人大部分都是吃货，所以如果没有什么事情的话，让他们做饭去，应该就不会出什么太大的情绪波动。 OK， 那我们来到室内，那第一块区域我要介绍的呢，就是厨房。如果说就是你自己种菜的话呢，就是你做菜的时候会便宜很多。这些都是桌上的一些酱料啊，还有一些蘸汁什么的，这是水果汁。桌上还有洋葱、蘑菇，还有 tomato 西红柿，这些是麦片。然后墙上放的是一些餐盘，还有一些锅，这是三文鱼的标本。哦，他应该去楼上做饭去了，没关系。我喜欢这种长得比较复古的冰箱，还有一些像这些就是烧茶的烧水，然后喝茶的一些家用电器，小型的家用电器。这是什么 vintage kitchen set or something like that。 这些就是什么胡椒粉啊，然后这颗白色的小盆栽其实是用来照明用的。这些是干净的碗筷，那碗筷下面呢就是洗碗机。我们现在来到客厅啊，这个是像梨一样的形状的，是一个小灯，超级可爱的。我
我也忘记我是下载什么模组，然后把它给框来的。那这个桌上呢，有一个苹果电脑，还有一些猫猫的雕塑，还有那盏灯，那盏灯下面是一个豹子，超级好看的。这是电视机、水果篮，然后这是第一个卫生间，第一个卫生间是没有洗澡的地方的，但是其他就有洗澡的地方。那这里呢就有护肤品啊、化妆品啊、镜子啊，然后各式各样的一些习惯用品都在这里，像棉签啊、眼影啊、洗手液什么都在这儿。我香水放的还蛮多的嘞，还有一些就是娃娃什么的，因为女生都喜欢的东西我都会放在这里。然后下面是两坨餐巾纸备用的，然后就是毛巾也是备用的。那这里也是一些眼影啊、毛巾啊，还有本书，就是你在上厕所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看会书。然后这里还有肥皂，还有一些牙膏、牙刷。我一般性买的厕所都是 AI 智能的。然后这里呢就是我的卧室，这是我的第一个卧室。然后这个衣柜呢也是从一个很好的一个柱子上面帽子下下来的。然后这里是化妆台啦，化妆台，复古化妆台，也是该有什么就有什么的。这是一幅画，这幅画我很喜欢。然后这就是上面的一些衣柜和架子。然后这幅画，猫猫的画我很喜欢。那现在大家看到的呢是第二个卫生间，第二个卫生间就是有浴缸了，还有一些浴袍，也是 AI 智能的厕所，你可以跟 AI 智能的那个 toilet 对话的。然后这里的化妆台上东西就稍微少一点，那主要就是游泳完，就是运动完之后洗澡的一个用途。那这是第二个卧室，那第二个卧室里面就是有工作的地方了，有读书工作的一个小角落，然后上面旁边有一个桌子，小桌上面放的是一个 iPad Pro。 然后这个是沙发的一个脚凳吧，我很喜欢放镜子，各种镜子我都喜欢放的。 OK， 那说到外面的一个设计呢，外面的设计感就更加的怎么说呢，就像绿洲的感觉。有两幅画，然后这是我房子的前方，然后右边也是有两幅画，这是我的两位亲人他们的骨灰。为什么他们把那个做菜的砧板放在外面，我让他们放进去吧。像 AI 智能它就是可以给你做一个 massage， 还有可以跟它一个普通的对话交流。找到最喜欢的壁纸，但以后如果我看到更加好看的壁纸，我可能会换。我的房间里面，房子里面有很多的细节。如果大家是，哇，这是第二层楼，第二层楼，这是一个hot tub， 就是你 woohoo with your favorite person， 这就是一个。可以，你知道那个的地方。那第二层楼的设计呢，就是一个吧台，也是像一个厨房的一个感觉，就是大家可以在这里
泡完澡之后一边喝东西，一边喝酒，一边喝水果汁，各种东西，然后还可以做吃的。那这里也就是很多的一些锅子啊，然后锅碗瓢盆啊什么的，还有一些水果篮啊，还有榨汁机都有的。那桌子上呢，就是餐巾纸啊、花，然后 cheese， 还有一些蘑菇。因为他们饿到极致的时候呢，就直接拿一颗蘑菇来充饥都是可以的。这也是一个沙发脚凳，然后这里就是你泡完澡之后，你要就是化一下妆啊，擦拭一下自己啊，上个网都可以。然后这就是泡澡用的毛巾。我很喜欢我放的就是那个hotpot 前面的一些装饰品，特别好看。我看这些就是些柜子啊什么的，这些都是，这是一个望远镜，然后小桌子上面放的都是一些花盆。这是第三间卧室啊，第三间卧室就稍微大了一点，因为它有两个睡觉的地方，那下面还是洗澡的地方，也是一个浴缸，小型的浴缸。那么这个床的对面其实是一个小型的，就是烤手的地方，就是温暖自己的一个地方。我在这里还放了一幅画架，因为我们两位模拟小人都是 artist。 所以说就是第一层的 first floor、给人的感觉就是比较 romantic， 然后也很舒适什么的，就是那种感觉。那这也是，那第二层也有一个 study room，晚上这里就是灯，就是那种灯火通明的感觉，超美的，真的超美的。那这个房子里面的两位主角，就是我想做黑寡妇系列的两位主角，所以他们的房子就是要有一块地方是专门是可以搞点浪漫的感觉的地方。那这就是 study room 了。我们从门走进去就有两台电脑，然后一些书本，这些都是工作的地方。我们两位主角之前是 writer 还有 researcher， 这些全部都是书，他们之前的工作的书全部都放在那里的。然后我在这里的 study room 里面放了一份画架，那这个就是第二层 second floor， 在英国是 second floor， 但其实在国内是不是 third floor 呢？其实这里呢也是就是我们的 studio 啦，就是一个比较大型的工作室，有三个画架，然后有沙发，就是我们就是迎接比较正式的客人的时候，我们可以把客人领到第二层来。然后这些decoration 呢都是我后期加上去的，因为我后期下载了还蛮多的一些 sculpture 啊，然后小型的一些 decoration， 就是我现在点到的一些都是我后期加上去的。还有那些 sofa 超美的，有没有？我忘记那作者叫什么名字了，但是
我知道那个作者是经常是制造家具的，然后那两幅画，这三幅画也超级美的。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小型的一个就是看的风景台。那个雕像的那个扶的手的上面其实是一块巧克力，是巧克力盒子。那这一块区域呢又是一块就是习惯室卫生间，但是是那种那这一片区域的空间特别大，就是你运动完之后就可以直接洗澡、洗完澡、化妆、穿衣服这样子，然后就是一体式的，就是一系列的动作可以立马就是一套就全部都完成的那种，可以上个厕所、洗个澡，然后运动，还可以泡澡，然后洗衣机也在那里。那我放的东西是非常全的，就是下面都是一些餐巾纸，还有一些医用的一些器具，非常小的一些平时会用到的一些就是家庭必备的一些医用品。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电脑就是有点卡，因为有些时候我下载了一些 mod， 那这些 mod 就是会影响这个游戏的，会影响游戏的一个速度，还有最可怕的就是这游戏都打不开来，因为下载了一些 mod。 我上次就是下载了，我也不知道下载了什么 mod 啊，然后这个游戏就打不开来的，结果我把我那几天下载的全部都删掉了，要重新开始下载。我现在都不敢下载就是奇奇怪怪的一些模组。我玩模拟人生四大概才一个多月吧，那我希望大家如果有什么意见和建议可以给我的话呢，请不要吝啬你的评论，我会尽量的每个大家就是每个评论我都会回复的。这个小的也超可爱的，是和那个梨一起买的，就是那个小梨灯。我一直在想我能不能建第四层啊，我没有试过，如果可以的话我还想再建第四层，但是我不知道模拟人生四它有没有就是可以一直往上建的那种，就是那种楼。我给你们看一下就是灯光不同的一个情况下房子看上去的样子，这样子是不是超美的，是不是超美，超美，晚上也超美的。我当时选这个住处的时候，因为我的钱不是很多嘛，因为有两个小人才4万块钱吧，对吧，然后后来呢我就钱越挣越多，然后就搭了第二层和第三层，也可以说是第一层和第二层啊。
我现在买的 DLC 还不够多，但是我以后会陆陆续续的一口气买下来。换一盏灯吧，我觉得这个灯长得挺别致的。感觉就两盏灯是不是有点太少了点呢？有没有觉得我这房子建的还是比较随心所欲的？但是随心所欲的同时，又有那么一丢丢的味道在里面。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个游戏的好玩的地方。那我现在来接下来介绍的呢，是我的城市的 apartment。 那 apartment 就小很多啦，而且我没有分上下两层呢，我就是这么一层。而且我喜欢那种空间感，就算我飞不上去，但是我也很喜欢那种非常高的空间感。那这就是一个卫生间啦，比较大的卫生间。那该有的都有，像一些 foundation 啊， skincare products， 镜子啊，画啊，灯啊。因为壁灯的话可以节约空间，可以节省空间嘛。然后这本是 cooking book， 还有一些小音响画，还有钢琴。这是沙发，这个抱枕是我后来加上去的，跟沙发不是同套的。在这里你一边洗澡的同时呢，还可以看外面的景色。因为是高楼嘛，所以就我想设计成这个样子还挺别致的。这是一个卧室，这卧室设计就比较简单，我用的都是 EA 的一些给的一些家具，非常简约，但是该有的应该都有了。那这就是一个比较，这是主卧啦，就是我的模拟小人主角和他的孩子的一个主卧。孩子想睡觉，就把他抱到床上去吧。我喜欢这种类型的墙纸，虽然看上去有点像毛坯房的感觉，但是就这种样子，就是再加上一些家具，还有一些其他的 decoration 的一些混合，就感觉很有味道，有没有？那这是一个客厅，这是一个书房啦。其实虽然跟客厅是连在一起的，那这里有一些 vacuum cleaner、books、书柜，然后这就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储物柜啦。我就把它放在一个客厅，然后这里也有一些运动器械。那这是就是看电视的地方，就接待客人的地方，这里啥都有，这桌上密密麻麻都摆着好多我喜欢的小东西。这就是一个厨房了，厨房跟客厅是连在一起的，因为如果说你打隔断的话，空间就会小一点了，所以我就不打隔断了。这些都是一些该用的厨房的一些东西啊，这是
切蔬菜的砧板，切肉的砧板，然后面包盒，就是榨汁机，还有一些锅子，各种大大小小不同颜色的锅子，还有泡茶用的泡茶机，然后咖啡机，还有放那个碗的地方都有。这就是我们的主角，我们的城市篇的主角，这是他的孩子。我们在第二季第三集的时候不对，好像是第二季第四集的时候他生了孩子的。那我在这个床上加了一条毯子，我觉得还蛮好看的，还有抱枕。然后你在这里呢，其实也是可以就是写写东西工作的，如果孩子在后面的话，这样就比较容易去照顾嘛。这是我们的男主 Jerry， 然后 Yan 呢是我们女主从初中开始的最好的朋友。这是一个小型的化妆台，我们这里有很多的一些This is lipsticks, MAC lipsticks， 还有 Morphe eyeshadow palette， 还有那个 NARS foundation， 还有 Milk foundation。 我很喜欢这种款式的灯呢，超爱的。我基本上如果说建房的话，我都会用这种款式的灯。这里还有个沙袋就是你工作累的话呢，就回头就直接和沙袋有亲密的接触，这样就算锻炼了。那这是我们的卫生间，这是我们就是连接卧室的卫生间，就稍微简约一点，但是还是什么都是有的。我们的一些女主也会在这里化妆啦，这里什么镜子啊，然后一些粉扑啊，一些洗发露啊，什么都有的，一些洗惯用品啊，应有尽有。那我在家里面放的细节很多很多，那如果说我有什么没有介绍到的，你可以就是评论跟我说，或者说你想知道我用的是什么样的模组，你也可以来问我。因为我当时下模组的时候就是乱下一通，就我想节约时间嘛，就下好多好多好多，然后就没有分组分类，你知道吗？因为这样子很节约时间嘛，就直接全部都拉到帽子里面去，这样子帽子文件夹里面去。其实这样就差不多了，这就是我的主要的两套房子的 interior design。 那在以后的模拟玩法4的演练当中，我会就设计更多的室内设计。那希望大家喜欢我的影片哦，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